迷你牌变声器。哎呦我去！我操，几个妹子啊，这么吓人吗？这4楼好像有点牛逼，还7、8个，那不够用啊！房主打不打？4楼打哪里啊？4楼。开就完事儿了吗？这不都会吗？我操，牛逼！4楼再说一句，我听听看。你让我说我就说啊。啊，你哪个牌子变声器啊？啊，你哪个牌子变声器啊？我是迷你牌。迷你牌，北京还是东北的变声器？你买不起的变声器，别想了，别傻了，老弟。你属实有点温柔啊，这变声器。3个妹啊，跟你说好像是3个。你这个他妈是变声器还是不是变声器都分辨不出来了，我。你是不是被变声器骗过？听个女生说话，只要是好听一点都是变声器。那你这铁变声器啊，你还装？我操！我当你记住我声音好听。荣耀神州。变声器给我们唱首歌助助兴啊，好不好？1首50。给啊给啊给啊！一只傻逼，傻逼傻逼傻逼。变声器自带还这种歌，听得懂吗？好听不？好听，我直接变声器唱的不行啊！把你献给我是吧？我周线开吧。哎呀，我操，往这边跑！收了，我真的傻逼了。到嘴的一血飞走了。发起进攻！来，没事，这一血还是我的。我只是让他多活3秒。去飞吧！我操，没关系。哒。First blood。我这被压了。我这一整局我就会只空大那一只，好吧？我再也不可能空大了。好的。不过你随便洗啊，我在你身边，你随便洗。我又哭啊！往回拉一下，人太多了。等木兰。没事，我帮你抱走。去飞吧！哒，这个我不会空大的。这里是我们的。我等死了你！好。妹妹，你讲话好可爱啊！我这导演就有点牛啊！我操！现在你和了妹妹了，你把有点去掉，我谢谢你，你自信一点。干他！丢！你哭我！ Rampage。吸得好，爱了，果果。去飞吧 ！Double kill。炸鸡。Triple kill。真的就是杀鸡，真的 C 呀，我是。真的牛呀！我是真的。你学一下。我学不来。我又来了！在的上。看到了。快用力！这一堆。快走，果果！哎呦，不行！走，快走，果果！哎呦。没走掉那个。没事。可以冲的。主角都是最后登场的，压轴的叫。我不知道还有没有干扰。我管你呢，372就完事了。赵云的大招会不会例如虚发呀？有没有玩过就是赵云的例如虚发过这个大招？谁玩过？告诉我一下。起飞！哒。这都没事。进化呀，这命是真大。没事，下波他就没了。说得好，离我7步之内我就能杀你，就7步，好吧？干他！我操！我被卖了呀！我靠！我不卖我陪你去死啊！你想啥呢？咱俩啥感情？我陪你去死啊！摩擦 ！Legendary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。我差点3杀。这一波他妈太累。亏啊！你还想把我拉上去？2号1更亏。主要是打出一个气势。发起进攻！来，中路，直接干进去。发起进攻！木兰，来。没有谁可以来此放肆。冲呀，兄弟！秒了。秒双谁？2个。一花就剩咱俩了。多了呀！木兰来晚了呀！怎么你们都死啊？你们怎么死的呀？我杀2个哎！可以开。走吧。哎呦！没事，先秒一个。哎！撞死！云哥往回一下。王者。You have slain an enemy. Double
Double kill。我点他，我点他，我来顶点他。我操！你没赢过啊！我还想吓人呢，真的是。简简单单啊，轻轻松松啊。都很棒啊！你这个他妈铁变声器啊！我靠，你这讲话都有电流声。他不跟你玩了，真的是。你不觉得吗？我操！带他赢了一整局，我靠，收了我一整局的变声器，真的是脑袋有屎。好了，欢乐的时光只是短暂的，没点关注的记得帮我点关注哟！比心，拜拜。